第一传媒创办人黎智英在星期一播放的美国哥伦比亚广播公司王牌新闻节目《六十分钟时事杂事》访问说，香港现在的抗争运动其实是在打中美新冷战的第一仗。他说，虽然英国在殖民地时代没有给香港人民主的制度，但培养出与西方一样的价值观，为香港提供了法治、财产权和新闻自由。他认为这些都是中国没有的价值观，而现在中国的意图很明显，就是要抢走香港人的自由。如果不抗争，就会失去所有东西。黎智英指中国没有把香港人当人，漠视港人灵魂，认为我们只要有钱赚就可以，不需要人权和自由。节目又提到，中国向企业施压，不可以在一传媒集团买广告，令黎智英每年损失数以百万之外，同时令香港商人不敢批评中国，而且经常有不明人士到他住所，以及游行时跟踪拍摄他。黎智英说，不怕中国恐吓，因为自己只是在做正确的事，愿意承担抗争的责任或后果。又指年轻人勇于站出来抗议，令他很感动，因为他们也是冒着生命危险去守护香港。